你走吧啊，你走了就不要再回来了啊。那你走啊，哎呀，毛毛，干嘛要离家出走啊？为什么呀，毛毛？哎呀，就是因为要吃火腿肠就离家出走啊！你看他屁股吃的多大了，还要吃。臭老六就这么坏呀？火腿肠都舍不得给你吃，你又喜欢吃是吧？那你骂他，骂一个。啊，你先吃先吃，看你激动的样子。毛毛爱吃的这款自主品牌的鸭肉鱼油海藻火腿肠，主原料是鸭肉，清热降火，缓解狗狗泪痕问题。鱼油和海藻对狗狗毛发和皮肤好，一包500克，加大加粗，狗狗更爱吃。家人们赶紧给你家狗宝也安排起来吧。